挑战每天学会一个家电维修技巧。今天我们来学洗衣机维修。其实洗衣机里面就这几个零配件，想自己维修其实也非常简单。这个是洗衣机的电容，如果洗衣机出现嗡嗡响、转不动的时候，我们把这个电容直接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呢是洗衣机的排水阀，当我们的洗衣机出现一边进水一边排水的时候，把这个拧开，里面的脏东西清理干净就可以了。这个黑色的是洗衣机的牵引器。如果你发现洗衣机不能脱水，并且中间这根线没有明显的拉伸动作，说明就是牵引器损坏了，直接更换掉就可以了。这4个是洗衣机的吊杆，如果洗衣机在洗涤的时候撞筒或者晃动的声音比较大，基本上都是它们损坏，直接4个一起更换掉就可以了。这个呢就是洗衣机的离合器了。如果洗衣机出现甩干的时候异响比较严重，或者呢洗衣机能正转，但是就是不能反转，那么基本上都是这个离合器损坏了，直接更换掉就可以了。这根呢是洗衣机的皮带，如果我们的洗衣机甩完之后衣服还是湿的，那说明是皮带松了，我们把皮带给它紧一紧就可以了。这个呢就是洗衣机的电机了。如果我们的洗衣机出现了能通电但是就是不转动的情况，我们可以把皮带先取下来，看一下这个电机是否转动，如果不转动，说明电机损坏，更换掉就可以了。